Hello， 大家好，我是 Matt， 欢迎收看不一定讲电玩的电玩之夜。没错，一个非常耸动的标题，这是我在国外的 National Interest 杂志上面所看到的文章。很多人一定觉得标题很钓鱼，因为说老实话，日本帝国几乎不可能打倒美国这世界强权。当初日本经济实力只占了美国十分之一都不到，美国强大的工业后盾和日本比起来，简直是越级打怪了。就算没有投下两颗原子弹谢幕，我们之前也有讲过美军登陆日本本岛的计划，连我们这块小岛台湾都有可能是跳岛计划的一部分。这类如果历史怎样又怎样的议题还是很有趣的。好的，日本无论如何都很难歼灭美军在太平洋的实力，但是作者提到不代表说日本不能赢得第二次世界大战。对于这份赢的定义啊，当然就各有各话了。普鲁士军事理论家卡尔冯克劳塞维兹，他对于战争各方面做了认真系统富有哲学性的调查研究，而他一生中最重要的成果就是西方战争艺术的奠基石《战争论》。这出生于18世纪的历史人物，很早就将战争视作政治的一部分，认为战争是政治的延续。如果该国的政府高层手上好牌不多，而逼不得已进入战争的手段之时，他提到有时候弱者就该主动出击比较有胜算。简单来说，也就是最糟也就这样了，不如大干一番吧。这方面怎么听起来和日本偷袭珍珠港的目的有点相似。更有趣的是，克劳塞维兹也认为有三个基本马步你要扎稳，如果你要赢得战争。第一，你能给予敌人致命一击后便任由你摆布。第二，你能使敌人付出重大代价，尽管他最后能达成目标。第一点和第二点蛮相似的，第一比较有侵略性，而第二感觉是在玩阴的，一种你愿意拿多少资源多长时间换取政治目标的投资报酬。这时你只要提高胜利付出成本，包含要牺牲更多性命、武器、财富等等，都能为自己多拿些筹码。最后第三点就偏向心理战术，使敌人相信他最终的战时目标是不可能达成的。看似两败俱伤的冲突，或是看似没人想付出的代价，就是一场能够颠覆结果的战争。或许在赌桌上你就能及早止血，为国家换取最好的条件。第一点感觉是美国投下原子弹的情况，也是我们所熟知的历史。第二、第三点比较偏向日本在太平洋上的战略。日本指挥高层如果能集中军力，或许能让美军付出更惨痛的代价，或是时间拉得更早一些，他们大可不必激怒一只沉睡的巨人。因为说到底啊，日本帝国虽然在亚洲称霸，但还是很难给美军致命一击。所以也就带到我们今天的主题：日军可能赢得二战的五种方式。不过这也要日本官方全部纳入考量后才可能生效。然后我们当然是事后诸葛，由结果反推当时日本的处境。除非日本官方很有战略性的远见，这是在当时左右不定的日本天皇和冥顽不灵的军事高层领导下很难出现的。也就是说，尽管我们坐时光机回去给日本帝国看了这些叙述，但他们愿不愿意使用也还是一个谜。好的，说完了这些前提，让我们进入主轴吧。第一点就是尽量先忙一场战争就好，这感觉像是轴心国的通病。远在欧洲的纳粹德国，很多人也觉得何必开辟东线战场，或是如果和英国合作打苏联等等，都会有不一样的结果。这方面我们有从石油的部分来探讨德国的巴巴罗萨行动。或许你看完之后会觉得，希特勒不是单纯要拿下莫斯科就算了，日本的情况更是危机，要一个物资缺乏的岛国向周围全部国家树敌。在日本政治制度方面，海军和陆军权力甚大，可是没有大人在家，两军又在闹内讧，争影响力和正统性。陆军将目标寄望于亚洲大陆，而海军则是希望将势力投射到南太平洋。所以在1931年至1941年之间，日本先是入侵中国满洲一带，再来才是将枪口转向太平洋，最后很明显打到了珍珠港，才将世界大战结合了起来。在日本将自己360度无死角的都围绕着敌人，说不定东京当局如果能先衡量优劣，再循序渐进，才会比较有胜算。第二点叫做听山本大叔的话。曾留美国哈佛大学的山本56，因持有亲美思想，在日本海军内成为少数派。他反复向他的上级提到，日本必须取得一个快速而决定性的胜利。日本帝国海军预测，至少要6个月内，甚至到1年，美军才会有时间把军力投射至太平洋。在这战间期，日本必须震慑美国社会，逼迫他们弹劾。此时还可以建筑大东亚共荣圈上各岛的防御工事。
但是海军高层没想到，如果你没能吓倒美国大众的战斗意志呢？1940年 Two Ocean Navy 法案通过后，日本将会和美国历史上最大的海军升级案硬碰硬，光是航空母舰就建了18艘，新船入海的速度啊，至1946年直接增加美国海军 70% 的军力，所以这会导致日本和美国的角力严重失衡，这是在很多日本守旧派高层的完美剧本内完全没预想到的。然后第三点好像也和我们的三本大书有关，日本海军十年来都在想着一个阻挠计划，设法拖延或削弱美军太平洋舰队的西进，但是三本大书因为讲求奇袭和致命一击，所以将他底下的军力都集中攻击珍珠港了。但其实美军主要的海军实力也不是在夏威夷，而像刚刚讲的海军实力保存在后面的法案升级中，所以三本大书如果能在珍珠港的奇袭百分百达标，老实话顶多也只是将美军在1943年的反攻往后推一点罢了。高层原先计划的不主动出击，反倒是缓慢削弱的战术，说不定就能像前面说的让美军付出更多代价，甚至被迫弹劾。第四点，集中资源而不是东丢西丢，这和日本海军集中资源去打珍珠港不太一样，而是比较偏向第一点，不应该同一个时间开辟多个战场。看日本海军在1942年这一年的战绩就好了，帝国海军先是到了印度洋，在1942年4月攻打了英国东方舰队的所在地英属锡兰，日本海军惨败的中途岛战役在两个月不到的时间就要上演。而1942年初日本占下的所罗门群岛，原本想拓展新战局并切断美国和澳洲的补给线，但这项豪赌在8月的瓜岛战役也要面临盟军兵临城下的挑战。作者认为日本执政者真的要想清楚重心放哪，先评估完各处的风险后再接新任务比较妥当，因为日本没有像美国拥有那么多资源，所以下这盘棋必须更加小心翼翼。第五点，叫无限制的潜水艇战争，派出海军潜舰将所有挂有敌军旗帜的军舰商船击沉。到了1945年，美军军舰已经将日本岛又锁国了回去。其实日本海军的潜舰数量和对手美国是差不多的，但是日本海军水面下的作战观念就只是打盟军的战舰而非商船，他们认为所有的武器生产就是要拿来打敌人的武器，所以这类观念影响至战争末期，他们会放弃明显的商船目标转去寻找战舰。不是说日本潜舰比较差或是没有击沉过美国军舰，而是这样的观念会导致美国在水下作战会有决定性的胜利。日本在后期也开始护卫自家货物和浮出水面打击敌方商船，但是日本海军水下的辉煌战绩啊，大概到1943年高峰后就一蹶不振了。这大概就是作者詹姆斯·福尔摩斯所认为的五大点日本可能打赢二战要改变的事，大家同意他的看法吗？这五点仔细想一想，其实都还有碰到蛮关键的地方。首先先叙述所谓的胜仗，不一定是要斩首，而有时候只是政治性的谈判。而第一点提到了著名的日本海军和陆军的矛盾，还有轴心国和同盟国最不一样的地方，三个国家对于内部问题借由战争来解决有共识，在此同时也很不幸的代表你要与全世界为敌，德国要 carry 意大利，所以也无暇帮助日本。对比同盟国刚好就是美国老大哥帮所有被欺负的国家撑腰。第二点和第三点提到的是日本的轻敌，想要以致命一击将美国国内民意转为和谈，搬出类似一战的惨烈印象，反而却让美国全面开战。也有很多人说如果不偷袭珍珠港，日本或许还有很多谈判筹码。而第四点和第五点更像是在收拾捅到蜂窝后的残局，相信对于这历史上的可能啊、如果啊这类议题有蛮多发挥空间的，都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说说自己的想法。想知道更多有关军事和历史的结合资讯，都欢迎订阅本频道，我们已经快要10万订阅了，感谢各位衣食父母的支持，别忘记可以开下面的小铃铛，这样我新影片的话大家就会同步被通知返死。 Patreon 赞助平台最后会有连结在中间，如果想帮我跟无虑的创作的话，就快加入 Matters 的行列吧。记住别太相信网络上的东西，不然你看一战就不会发生了。新画面大概先到这边，拜拜。